大家好，这里是生活微技能。在生活中，我们经常会洗衣服，只不过现在家家户户都有洗衣机，都会把脏衣服往里面一扔，等时间到了之后就可以拿出来晾晒了，非常的方便。但是很多人洗完衣服后，发现衣服并没有洗干净，这是怎么回事呢？其实这是因为家里的洗衣机并没有清洗。洗衣机和别的东西一样，也需要清洗和保养的。如果洗衣机内部的脏东西还没有清洗干净，这样的话洗衣机用不了多久就会出现耗电量大、洗衣不干净的问题。那么洗衣机到底清洗哪些地方呢？下面我们一起来看看吧。现在很多人家里都是用这种滚筒洗衣机，都不知道该清理哪个地方。其实这种洗衣机隐藏了一个小机关，它其实就是洗衣机的排污口。一般现在的洗衣机都会有这样的一个装置，但是却很少有人知道它的作用和存在。它就是在洗衣机的右下角。那么这个门怎么打开呢？首先我们需要确保洗衣机不是在工作状态，然后拔掉电源，再找一个小点的平口螺丝刀或者一个扁平的工具，伸进小门上面的孔中，再将螺丝刀往下压，这样小门就打开了。打开后，我们看到里面有一个跟水管塞的差不多的东西，其实它还能拉出来，连接的是一根管子。这根水管就是排放污水的，将管子拉出来，拔掉塞子即可排水。同时这也是一根紧急排水管，如果洗衣机坏了或者停电了，就可以通过这根管子排水。这根水管上面还有一根绳子，这根绳子是紧急开门用的，如果按开门按钮打不开门，就可以拉动这根绳子打开洗衣机门，但是一定要记得把水先排掉。在中间还有一个阀门，这个阀门是洗衣机的排污口，平时洗衣机运行积攒的一些杂物以及衣服里忘掏出来的东西都会堆积在这里，平时及时清洗排污口，可以让洗衣机洗出来的衣服更干净。清洗完成后，我们在原位安装好就可以了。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小门上面就写着每个月要清理一次，下面是拆装的说明。所以洗衣机要想洗干净衣服，这个排污口一定要清理干净。这个清理洗衣机的方法大家都学会了吗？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你喜欢的话，请点赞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拜拜。